是失语者替不能开口的死者说话，找出他们真正的死因。这不是一起事件，而是案件。尽快找到线索，查清楚死者身份。这应该不是一起交通事故。你是怎么死的？你告诉我，到底是谁？ 从楼上跳下来的，而且非常年轻。你从楼上跳下来的时候，心里在想些什么呢？小青花是被人给溺死的。啊、我是医生，却救不了自己最爱的人的命。生命就是这么脆弱。为什么？是谁？为什么？ 你怎么找到犯罪分子，别让凶手逍遥法外。我知道大家都想让我把证据拿，可是尸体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 虽然罪状罪过，但是却留给活着的亲人心中痛苦。等你们了解了他，会发现他是一个非常好的孩来，我们欢迎陈明的加入。我六岁的时候，干爹干妈被杀害，唯一留下来的就只有这颗纽扣。你这铜纽扣，我好像在哪里见过。 所以这件事情我想私底下进行，你不会出卖我吧？你要么就给我当一个称职的失语者，要么请你和我离开太平间。我一定要找到真相，找出杀害我干爹干妹的凶手。放心吧，我会帮你找到真相的。杨妹，杨妹。 我查了你的资料，你现在涉嫌诈骗，正在被网上追逃中。好找到下部了。好不容易离真相又近，但是现在线索又断了。干爹干妈，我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找到杀害你们的凶手？那个纽扣木诺，他像一大利。 应该，他代表着你家的家族。这个戒指是我们组织的象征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组织重要的成员。公安局里头有一个法医，名字叫秦明。抓秦明来见我。什么时候，你除掉秦明？我不想再听到事。尽快动手。 最近好多家纽扣店，他们的老板都说没有见过这款样式的手工纽扣。给我一点线索好吗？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全力的。要你有一言为定。有一言为定。要去哪找？证据推断，这个案件应该是,是一起蓄意纵火。 你说是我杀人呢？你等着，警方一定给有证据。来<老>，秦明、杨妹，你们俩这是公开了。你现在立刻收拾东西给我回医院去，明天不要让我在刑警队看见你。在查出杀害我干爹干妈的凶手之前，我不想把感情放在儿女私情之上。如果不这样做，杨梅的处境会变得非常危险。 你为什么一直都没有担心？我有喜欢的人，他可能不知道吧。其实女人要的很简单，就是一个安全感。杀了我干爹干嘛？虽然他的家庭已经被我毁掉，却不小心留下线索。 要他不能再查下去。现在锁定杨妹的手机，在一座废弃的大楼里，歹徒一定持有大规模的杀伤武器，大家一定要多加小心。别动！告诉你我秦明绝对不可能与犯罪分子妥协。 所有人，一个都别想逃！ 尸体会告诉我们发生了什么。